前，杜海涛和沈梦辰现身巴塞罗那参加某婚纱式装周活动，杜海涛一身灰色西服，俨然新郎哥模样。沈梦辰露背礼服，优雅唯美。说到沈梦辰和海涛这对情侣，很多人在知道他们两个恋爱之后都是不愿意接受的，不过后来他们两个有爱的互动也是赢得了很多人的祝福，在一起六年之后还是可以恩爱如初，也是很多人觉得很棒。据说每年海涛在跨年的时候都会穿越舞台走向沈梦辰之后和他说第一句新年快乐。非凡娱乐整理报道。